亲爱的朋友，你好，欢迎来到文姐说中文，我是文姐。今天是2020年12月1日，今天诵读的文章是普通话水平测试朗读作品60篇中的第22篇《可爱的小鸟》，节选自王文杰的作品，希望你喜欢。没有一片绿叶，没有一缕炊烟，没有一粒泥土，没有一丝花香，只有水的世界，云的海洋。一阵台风袭过，一只孤单的小鸟无家可归，落到被卷到杨里的木板上，乘流而下，姗姗而来，近了，近了。忽然，小鸟张开翅膀，在人们头顶盘旋了几圈，扑啦一声落到了船上。许是累了，还是发现了新大陆。水手赶它，它不走；抓它，它乖乖地落在掌心。可爱的小鸟和善良的水手结成了朋友。瞧，它多美丽！娇巧的小嘴，着理着绿色的羽毛，鸭子样的扁角，呈现出春草的鹅黄。水手们把它带到舱里，给它搭铺，让它在船上安家落户。每天把分到的一塑料桶淡水匀给他喝，把从祖国带来的鲜美的鱼肉分给他吃。天长日久，小鸟和水手的感情日趋笃厚。清晨，当第一束阳光射进舷窗时，它便敞开美丽的歌喉，唱啊唱，莺莺有韵，宛如春水淙淙。人类给它以生命，它毫不牵吝地把自己的艺术青春奉献给了哺育它的人。可能都是这样，艺术家们的青春只会献给尊敬他们的人。小鸟给远航生活蒙上了一层浪漫色调。返航时，人们爱不释手，恋恋不舍地想把它带到异乡。可小鸟憔悴了，给水不喝，喂肉不吃，油亮的羽毛失去了光泽。是啊，我们有自己的祖国，小鸟也有它的归宿。人和动物都是一样啊，哪儿也不如故乡好。慈爱的水手们决定放开它，让它回到大海的摇篮去，回到蓝色的故乡去。离别前，这个大自然的朋友与水手们留影纪念。他站在许多人的头上、肩上、掌上、胳膊上，与喂养过他的人们一起融进那蓝色的画面。今天的诵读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需要进行普通话口语的学习或练习，可以随时发邮件给我 followmychinese@gmail.com。 祝您一切顺利。